看不到。好多啊！这笔漂亮，轻轻一拍，上了。没线，没线，没线。Nice birdie。老鹰不过洞啊！哦哟，忘了呀！我操！对呀。前面开的，还可以，树下。你妈真有那么东西！先吹啊！吹。一个位置，轻一拍。好了，有。漂亮，漂亮，这个多高一点？不，够了，不要，哎呦，还不10点钟。小力了，有点高，还可以，他走吧。但是他为什么不那个啥呢？更左一点。错了。漂亮，两个鸟。可以，没问题。接着吐过去，你这是指哪儿打哪儿。是我不。有。跳了。哎呦，紧了个。又转了，刮了，我们就知道短。哎呀，我噎住了。哎呦，我操，真恶心这个雪豹。阿本也要3只了。我操！阿本也大不？对。哦，开了干面。All right。没人那边。那边上来。就这样吧。我只是轻轻一打。
慢哦。哦，我那真的它有点太长了。右边好，哎，右边树林。可以。漂亮。操，吓死个人了，少爷。哎呦！这个地方要这么大吗？站在这个地方要这么大，就这样过去。你问我吗？没错，看好给你表演。哎，哎呦，漂亮哎！还不错啊。是下坡，线你也瞄错了。哎妈的，瞄个几个不兄弟了，这下就有了。哎妈！哎呦！